好，我们看例题6，我们来求这这个曲线跟这个直线所为的面积啊。好，那这个这个是那个抛物线嘛，那 x 都是正的，所以大概应该是这个样子。好，这个是直线嘛，截距的话呢是多少 ？x 带0的话 ，y 是-4，斜率是2，就是这个。好，要求这块面积啊。好，那我就这个当1好，就当2，把1减。那我们知道呢，这个 y 我现在取正的，y 是等于根号4x，这是 y2。好，那我来算那个德塔 y， 德塔 y 的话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叫2根号 x， 这个减这个，就2根号 x 减掉多少呢？2x 减4。好，那我们要把这个焦点找出来。焦点找出来的话，其实有一个办法不过那个办法不好。其实我们可以这样记呢，把这个 y 当变数这样记过去。不过记过去的话呢，是等于算这一块。不过也可以啦，就是说这一个减这个，都可以啦。反正的话，反正我们都是用 x 来记，就用 x 来记。好，那我现在令它等于0，找这个焦点。令它等于0，找焦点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变成多少呢？变成是叫2根号 x 等于2x 减4，两边平方，4x 平方4x， 或者2约掉2，那这样呢 x 等于 s 平方减4x 加4。好，那这样 s 平方这个 x 加4等于0。好，因式分解 x 减4，x 减1等于0。好，那也就是说它焦点的话在这个 x1， 1到那个4，1到那个4，这是4。不过我们必须什么呢？必须从那个，这样的话，不是这样做的。这个的话就是要直接从0积分积到4。那积分积到4的话，我们这样一看的话，这个抛物线呢都比什么都比这个直线要大，所以就直接从0积到4。但是直接从0积到4的时候有两个，这德塔 y 的话有两个形式，什么形式呢？就从0到1一个形式，从1到4另外一个形式。所以你也是要做2段积分的，然后从0积到4。所以这个 a 等于多少呢？就从0先积到1。好，积到1的话那也是什么呢？也是这个 y y 的话就多少？2根号 x 减掉多少呢？减掉2x 加4dx， 再加多少？再加从什么？从那个0积到4。不对了，0积到1的话0积到1的话它是只有这个抛物线，所以0积到1的话这面积的话是0积到1嘛，这上面的 y 减下面的 y， 所以是2倍的多少呢？2倍的这个，这是4根号 x dx， 再加多少？再加从1积到4，那从1积到4的话就是 y1减掉 y2，就是这个德塔 y， 2根号 x 减2x 加4，这从1积到4。
这样才对。好，那这样积出来的话，这是 x1/2嘛，1/2积出来是3/2，所以这是2/3哈。x 的多少呢？3/2。再加多少？第一项是多少呢？第一项是2乘以呢2/3 x 的2/3是吧？这带0到1减掉多少呢 ？s 平方，再加4x。这个从1积到4，所以这样多少？这样是8/3，乘以1的2/3是吧？0带进去等于，再加多少呢？这是4/3哈。4带进去，4开根到2嘛，2的3次方是8，再减多少？1带进去，再减掉多少呢？4带进去，16，减1再加4带进去，4减1好，那这样的话就得到，所以 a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8/3哈，8/3加这个4/4728，再减15，再加多少？4×3=12。所以这加起来多少呢？16，36了，所以是12。12加12是24嘛，24减掉15，所以这个是9了，这减15加12嘛，这等多少？24减15是9，所以这面积是9了，所以答案的话呢是9。